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从来不带节奏的是林心雅。本期为大家带来《科斯梦境阿德海特简评。先说结论，阿德海特后简称魅宝是一个虚无先锋，自身能够提供便宜护盾和不太便宜的绿抽，自身局内强度尚可，局外强度比较依赖中立构筑来补充上限，同时局外能力比较需要神闪支撑。不过，对于自身便宜大碗的护盾，我还是十分推荐新手来抽一支开荒护航的。至于专武，主动被动都十分强力，但仍是建议看自己的财力抽取。那制作测评视频币的这期所在啊，动力在这里后见皮球关注加3连呀。顺带一提，11玩科斯梦境国际服推荐我这种的 Quill 可以见小游戏和免费加速。现在购买环做上特殊交通行证，平时每天用是免费商，白嫖还省香的。那么下面正式开始。魅宝基础牌为攻防防母版，费用结构111，精通后基础牌获得祝福，祝福是个强力的生存词条，也因此在卡内可以不急着删除魅宝的基础牌，除非是在刷他的卡组。很久很久以前，巨龙不对，一费消灭2技能，赋予抽牌堆随机2张卡祝福且从中抽1，基础收益就已经对得起一费了，也是魅宝的核心卡之一。灵光一闪效果如图所示，除开衍生1的常规加强，比较亮眼的是衍生2和衍生3。衍生2是稳定的开战许愿，直接抓取 K 牌，甚至还能复用1次。衍生3则能提供珍贵的弃牌点，还能直接给3张牌附加祝福，配合弃牌有收益的角色，那就是连吃带拿了。其次技能6EP获得300护盾，并且依照持有的护盾获得最多 30% HP 的固定治愈。这个技能是非常强力的生存技，配合自身的护盾量，即便面对暴君词条的精英怪，也有机会能抢下一回合不掉血。保护我们一费祝福技能，接下来使用2张祝福卡牌时，额外抽1张祝福卡牌，队友眉头一皱，将魅宝护至身前。灵光一闪效果如图所示，衍生1同样为常规强化，衍生2则目前没有适配的体系，衍生3在高费卡组或是弃牌卡组有用，衍生4则是依赖祝福浓度的过牌。考虑到有祝福固定的护盾，实际上的牌效和喘气差不多。童话中的朋友们，一费强化生成1张童话动物不对，狗狗或小熊。狗狗或小熊都是0费快速祝福卡牌，狗狗为攻击，小熊为防御。目前版本不知道什么 bug， 狗狗打出后游戏帧数会异常的低。我说动画卡我启动了。灵光效果如图所示，反击流是建议使用衍生4的。如果是要面对比较灵活的卡内局势，衍生5让狗狗变成两面狗熊也不是不行。故事中的真相，一费快速攻击，造成1段伤害，并提供等效57的拐力。很难想象这是魅宝全身上下唯一一张能拐队友伤害的卡。另外一闪效果如图所示，如果把魅宝当成辅助，这一系列的衍生都属于可有可无，直接选择衍生1、2或中立闪即可。衍生2比较重要的是配合弃牌角色回收利用，等效1个绿抽点。至于其他灵光，就看屏幕前的各位开发喽。秘密花园一费强化，立刻获得护盾，并持续保留 25% 的护盾，非常逻辑自洽的一张牌，补全了魅宝的卡内体验。低难实验中，魅宝的护盾经常溢出，高难叠盾流又经常跌到护盾上限，哪怕只保留 25%， 也有最多 50% 生命值护盾上限在，而立刻获得护盾又保证了当回合的收益，真是公公又是事的一张卡。魅宝的整体构建就和他的人设一样清爽，是非常直来直去的主轴，通过祝福效果保下限，并且联动全队的卡牌，根据选择的灵光分支来决定真灵反击还是真灵绿抽。常规使用的魅宝展现出了米卡级别的下限，有绿抽有生存，局内抓到反击类效果也有不错伤害，但是会偷吃一点费用。叠盾思路的魅宝则更偏向于加入盾系角色，先锋 helps 先锋，让大家一起叠盾打伤害。而目前叠盾转伤害收益的阵容，一是反击队，依靠反击本身的数值以及联动配合麦格纳去打伤害；二是肚皮队，在这里的魅宝则是依靠很久很久以前和保护我们的绿抽配合神闪 cosplay 为若妮卡；三是金属化队，依靠高频触发爱美的金属化来打伤害。不过由于祝福本身更多的是偏向保下限类型的效果，导致魅宝在每个队伍都可以说能用，但是用出来的效果只能再等大陆开发。泛用向的魅宝也基本上是靠很久很久以前和保护联动神闪来 cos 为神，相对而言能保护一些生存，
不过拐力就不用想了。妹宝全身上下靠自己能提供的拐力，只有荣耀君临的15%成算和故事书的100%加算。综上所述，阿黛海特下线尚可，上线比较扑朔迷离。对于非常缺角色玩家，推荐抽取全图鉴和叉 P 档，自然也不用说。至于老登，看自己心情吧。中午方面，其机制和数值都十分强力，在财力接受范围内换取即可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制作视频不易，求点赞关注加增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爱你们哟，嘿嘿。